来，让我们有请王源导演吴常蔚和文丽姐一起再次登台，来，掌声有请。来，欢迎一下王源小朋友，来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王源，很高兴在这里见到你们。我想这样，我先问一下王源吧，哈，对，因为我听到这歌的时候，包括看到 MV 的时候，我在想说，而且我也了解一下这首歌的背景，就好像说跟我们这个电影真的是天作之合，哈。对，王源自己感觉呢，因为这次也是你重新又做了填词编曲，重新创作了一下，相当于对不对？嗯，来说一下这个。首先能够为遇见你这么好的电影唱这首歌，真的是一个很特别的缘分，因为到。唱歌就是当这首歌要录制的时候，当时导演，当时我们都知道好赶好赶，就只有一两天的时间，然后我需要，因为我就讲我好啰嗦，就可以讲，对，不啰嗦，没有不承认，对，讲一讲前因后果，就是很巧，是我最开始在导演的工作室去看到了这部电影，然后就聊聊聊，然后就说我这首歌那能不能唱给这个电影。做主题曲或者片尾曲，那最后就实现了。但是最开始的时候想说就直接把原版的拿来唱过来，但是确实看了电影之后有很多感触，就结合着电影的剧情还有自己心里的一些想法，在飞机上重新写了一版词，然后赶快就录掉了。我想问一下，那个词是跟原来的都是完全不一样的是吗？还是说做了一些修改？就是改动挺大挺大的哈。因为那个歌是你自己15岁生日的时候写给自己的，是吧？对，那到现在其实也并没有过去多久，对。然后呢，重新的那些怎么说，新加入的那些感受哈，最强烈的是什么？就是遇见你真好，你在唱这个歌的时候，脑子里究竟在想的是谁呢？其实我这首歌的改词改旋律的灵感都是来源于这部电影，因为看了电影之后真的很感触，为里面几对故事所触动，然后就是根据故事情节然后改了一点词。导演当时那个听完之后感触怎么样？我觉得这个还是一个非常独特的，而且我们也了解了很多关于王源他们成长故事，特别是王源从那么小开始哈。然后那个那天看完电影之后，我们就交流得特别好啊。也发现他有那么多可爱的，而且关键是他这几年就恰恰是他写歌的时候14岁哈，然后在15岁生日的时候录制和演出，对，献给他自己，也献给他的。歌迷，我觉得特别特别有意义，而且，那个这个你的歌的名字叫《因为遇见你》，而电影的名字又叫《遇见你真好》啊，所以有好多很奇妙的缘分啊，而且也是个非常偶然的机会，给刚就是那个圆圆就来到我们的工作室，然后一起看这个电影，所以也还是很多感慨，都是共同的感慨，就是。一些美好的经历，就是虽然貌似是平常生活中的没有那个那么的大悲大喜，但是每一个点滴都那么值得珍惜和感动。是的。后来那个王源把那些词重新修改了以后，就更加的跟电影的内容产生互动，而且我觉得其实电影内容也本身是一个拿青春跟我们自己。观众啊和歌迷们一起，其实是一个共同分享的，对，这个如同这个电影的主题啊，对，所以也觉得唱的特别好，而且当时的那个录音吧，那个音调更高，后来这次录的时候呢，把那个调降了一点啊，我觉得都还有那个特别多的那个感慨，然后这个 MV 哈、是我们的那个团队也因为太喜欢这个歌，而且也特别感谢跟那个。王源的遇见啊，所以就那个整理和编了这个做了这个 MV， 圆圆觉得这个还挺好的啊。我觉得超级好，就是也没有想到，能唱那么好，因为平时都是晚上录音，然后那天是大早上一起床就被拉。
因为实在是很赶，但是也想呈现出最好的歌曲。那最后拍摄 MV 那个拍圆圆唱的那一段的时候，因为那个棚工作现场特别冷，那个是一月份的时候啊，那个特别冷。然后呢，这个就是有一个小暖气，一个电暖气，早晨开，然后一直那个就是放一会儿，然后开一会儿一停，然后就那个紧靠着那暖气，那屋里太冷了。然后那个有的是特别不容易。对，小朋友也很敬业的，是吧？对，文丽姐听完歌以后，包括那天就是看到我其实现在还能依稀记得我们就是王莹那一次那天看完了哈，然后在工作室看完出来以后，然后特别喜欢，说特别感动，然后由此想到了说我14岁的时候写过的这首歌《因为遇见你》。其实王源，真的我还都没有机会跟你说，我的好朋友那英哈，她也是看了这个电影以后，他真的一直在后面跟着你的歌在唱，然后他说唱得太好了，而且他说他原来只知道你是一个歌手，但是他没有想到你能自己作词自己作曲，而且是在14岁的时候，他说你太有才了。这是我现在有机会把这个话告诉你。确实，我们因为我在看电影的时候，最后这首歌响起的时候，我也觉得哇，跟我们这个电影就是我没有想到是他之前的作品，然后能够经过重新的填词哈，重新的创作，然后包括这个旋律都如此之贴合，如此之契合。那这样吧，王源，我们能不能有一个不情之请哈？因为今天现场应该也是有很多你的歌迷，然后也有很多将来会走进影院去看我们这个电影的这些观众朋友，能不能包括我们的主演在内哈？包括你能不能今天在现场，就是你随便清唱几句，教教大家哈？遇见你真好，大家给掌声！对，我把这首歌当我们一个街头的暗号一样。好好好吧，好，我今天也是才行。好，我就唱最后的地方了。好，自从遇见你，心里有一句。最后一句导演你来说。遇见你。很好，好，谢谢，这个这首歌真的，我们在那个电影的画面的配合之下一起来听，一定会有非常非常不一样的感觉。而且王源今天在现场唱的也这么的动听，打动人心啊，非常的棒。好了，那今天我们的这个首映发布会呢就接近尾声了，我们要再一次有请今天到场的各位主演一起登台，然后我们要一起来给大家送上一个小小的惊喜吧，算是。来，有请各位主演，来，范明老师。华谊兄弟。
传媒股份有限公司副总裁，董事华谊兄弟电影有限公司总经理，电影总监制叶宁先生，北京和合文化传媒有限责任公司 CEO， 电影出品人曾之心，曾之心女士，首映时代制作总监，电影监制顾长宁先生，首映时代经济总监蒋文娟女士，首映时代制作总监，电影制片人陈爽先生，首映时代财务总监田春辉女士，一起登台合影留念。电影遇见你真好，3月29日全国公映。快乐的青春，真情的遇见，背后暗流的是青春的悸动。最后要感谢一路以来所有支持这部电影的朋友们和社会各界的人士，再一次感谢各位的光临。今天我们的全国首映礼到这就圆满结束了。